然后我就出去。对，你出，对，你已经出去，再关注他们俩，你这是不负责任。对，至少我招的人，你这才叫不负责任，你这才啊，注意点。你这才是不负责任的情况，至少我招到人了。行了，预备，开始。不要再太大了，行，开始。反正控制，反正我觉得。对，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怎么就变成这样？坐定，告诉我，告诉我，怎么就变成这样 ？OK。我是不是跟你说了不要汇报，不要汇报？你这让我以后怎么相信你？得亏我今天汇报，我要是没汇报，指不定就是……如果都像你这样办案的话，能查到真相吗？你这才是不负责任情况，至少我抓到人了。行了，叮叮叮，起。哎，这是什么？